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测试一下我们这个泼水锤啊到底速度有多快。那个视频里面大家看不清楚它速度到底有多快，今天我专门拿了一个铲胶机来给大家测试一下它的速度到底有多快。我们现在先把这个给它装上去啊，把这个挖斗给它拆掉。好，这个我们现在拿这个铲胶机给它测试一下，看到底它这个速度有多快。你看啊，现在它空转的时候你们看起来它这个速度是不是很慢？来，你们这个这样的话你们可能很清楚的能分别出来它到底速度有多快。速度不行啊，刚才是没有站好，我们现在再重新来一遍啊，看看啊。好，这样大家能听清楚速度有多快，现在速度还不快啊，我给它加快。好，这速度又加快了，看到没有，这样速度变慢。好，再慢再快，再加快。好，大家应该能分别出来这个，能感觉出来这个速度有多快了啊，这是泼水锤。好，